好，我是千鸟，今天要为大家带来的是Assetto Corsa 的随机赛 BMW M3130 在纽北。这个没想到用抽的居然会抽到130加上纽北，或许之前有人听我说过我很有 BMW 的障碍，然后这个赛道又这么难，是非常可怕的状况。敢为旗袍的翔哥在那边玩方向盘，没关系啊，你都第一了，你应该看第一了。我们来从我的视角看一下旗袍的状况。我这样算有成功吗？这是我第一次用 H 档跑比赛，操作还不是很熟练。哇，翔哥压到草，哎呦！一开始就放烟雾，翔哥跟那个白色车辆碰撞。说真的，我不知道那台白色车辆是谁。后来核对参赛名单，居然没有看到他，撞车了，他撞车了，那一撞好像不小力。我还从我旁边快速通过，我企图超快碰撞，我轻轻碰到旁边的屁股，减速被后面的江东东撞上，我们一起旋转滑出赛道。我差一点碰到 YY， 害我吓到。我已经动了一小下，还好。当下觉得似乎没有碰到，但事后看这个影片，应该是有碰到了。离开了起跑最开始的危险区域，我已经落到了第六名。后面是机动车啊。前面不断闪烁的黄旗，江东东离我非常的近，江东东准备超车，在前面这个危险弯道，他放弃，你确定要在这里？前面的不知名叫做打花，好险躲过，真是非常的接近，非常的惊险。还好还好，我在这关的圈速其实是算慢的，如果江东东不找机会超车的话，就会被我一直挡着。前面有我出现黄旗，有人直接滑出赛道，切西瓜穿越草皮，那个是谁？小强，我刹车点好早，好早。因为我很早很早就刹车，我很害怕。你如果不想办法超过我，你就会被我一直挡着。我挡起来是这么说的，这一次我没有开到录影，所以会有直播的声音。别杀我撞飞。江东东再次从右边准备超车。好哦，拜拜。发生事故，前面这是谁？谁撞到墙壁了？盛修滑出赛道撞到墙壁。哎呦，我被江东东淋到，江东东旋转。刹不下来。我没事，我没事。我爬升到第四名，盛修第五，江东第六。谢老板因为断线先离开了。其实后来开一开，我就还蛮喜欢这台车的。它声音很好听，然后看起来虽然很晃，但是没有像我想的这么糟糕，还蛮舒服的一台车。
甚至有点想要来办一个就是专跑这台的积分赛这样，说不定。哦，我们从后面顺修的角度来看看，后缀的角度比较好看。来看顺修的视角，经过刚刚的失误，他现在排在第五名，在我的后面。但在他后面则是刚刚碰撞到我旋转的江洞洞。速度似乎比前面的我还要快。圣丘排挡失误，刚刚拉近的距离又再次被拉开。咬住了，这个弯看车子一晃一晃的，看得心惊胆战的。江洞洞也逐渐跟了上来啊。很可惜刚刚那边连续两个弯线没有跑得非常漂亮，不过距离还是逐渐在拉近中。江东东也咬住圣修了，这是一场四五六名的战争。诶，江东东怎么又拉开距离？发生什么事了？急速逼近，任何一个闪失，可能三台车就会撞在一起。牛北的路比较窄，要超车非常不容易，要是这种车的话更困难。哇，剩下压到旁边，自己打滑撞墙，没有损伤哎，意外的没有损伤。回到我的视角，圣修退出赛道之后，修整就是等着被江洞洞追上，即将来到第一圈结束的地方，大直线。我还不太会，我每次都不知道要打多少才能够恢复。如果是保持在正中间就拉得回来的那一种，就稍微可以。离前面好远啊，不知道第一名是谁。就要切换在排档那边呢，去按那个感觉还蛮危险的。才跟观众分享我开第一次开 G27 比赛的心得。在这里我特别提早非常非常多开始轻踩刹车，因为这一段我不太会开，
我踩了刹车很容易就开始旋转，所以我就用这种方式来减速，马上被江东东追上。直线尾段那段完全放弃，整个用滑的。不过只要能够持续挡着他，每次在那边都失控，应该还是能保持名次。晚上好，包包。太早踩，故意的、啊。接下来这段困难处，练碰撞，轻轻碰了一下，不如两个人都没有失控，最起码可以继续前进。好，先刹车点好走。没错，我很害怕。再次表示我的刹车点特别的早，我就很早轻轻踩的。慢2到4秒，总比撞出去好吧？我觉得技术还不到。就是比较悠闲的这一段，后面的顺修开始追上来，回到这个争夺中，我们来切换到顺修的视角。发生事故，江东东滑出去，他压到草皮就开始旋转打滑，才刚切过来马上就看到精彩的画面。也是我很害怕其中一个弯，听着蹦蹦声，很好听。非常棒的引擎声。顺修的驾驶跟红哥有一点像，哎呦，碰到墙壁，江东东追上来了，他们两个开起来就是有一种平滑的感觉，看起来就觉得坐得会很舒服。争夺着4、5、6名，第4名我，第5名圣修，第6名江东东。飞了一下，突然减速，我突然减速，立刻就被他们两个超过。我们来看看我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。这里只能靠自杀攻击。哇！在这里发生这个事也太……我天，怎么了？后面刹车让我们。再次回到圣牛的视角，我来的时候因为按键错乱的关系。直接跳回主选单了，对，很可惜，我被迫离开了这场4、5、6名的争夺战。顺
球持续防守，江东东。江东东感觉随时都要进攻，从外侧进攻，这就再次打出挡。江东东没有进攻成功，看来是可能因为路线的关系，或者是速度太快的关系。这个弯，圣修内侧门大开，不过还有一段距离，暂时没有威胁。江东东要下手的话，可能就会再等一下的弯道了。这边上坡刚好换三档，我觉得速度不是很好拿捏的一个区段。在这边我经常会过度的减速，导致车速变得很慢。哇，这个线超棒哎，超直，跑得超漂亮。前面发生打滑，那是谁？谁旋转好几圈？小鹿，小鹿旋转了。不知道有没有车损，刚刚看到往墙壁滑去，好像还蛮惨的。一次旋转，这一块草地真的是非常危险的一个陷阱啊！轻轻压到就旋转，退回稍微后方一点，落到第七名的我在追逐不知名车手，不知名车手失误，他飞回赛道，差一点碰撞，好险哦！我好像今天都在发生这种事情。再回到圣修，小鹿再一次吃草，不知道是不是因为车损的关系，似乎不是很稳。线上面的速度，上修好像比较快一点。真的，小鹿的车不是很稳，吃草，在大直线吃草。难道他也在看留言吗？觉得很有可能是车子撞坏了，他左右摇摆。看到这种车在高速公路上面的，闪远一点，不要靠近它。大直线的尾端，圣修已经追上。哦，在这里才下车哦。小鹿进站，那应该真的是。不小的受损啊！台湾立刻进站维修，才两圈。进入第三圈，圣修上升到第三名，小鹿第四，江东东第五，我第六。来看，这是刚刚小鹿打滑的片段。哦，整个转一圈。哎，其实没有发生什么事哎，那为什么嘞？为什么会在大直线如此不稳呢？该不会是酒驾吧？来到
翔哥的视角后方的 YY 即将跟上他。翔哥的视角，他的那个视野用的比较宽，所以看起来非常有速度感。切过来的时候有一种很快的感觉。面对 YY 的攻势，翔哥可以防守多久呢？守住内线啊！翔哥排挡失误，引擎受损，擦撞边缘，第一名的位置就这样让给 YY 了。这个失误的点真的是太惨了。再来到我的视角，我跟上了刚刚进站维修的小路，被前面车子挡住，没有办法看到哪里要刹车，好恐怖啊！我排挡失误，变速箱受损。我的变速箱。看我这个区段的速度真的是特别的慢。这一段因为换挡实在是太麻烦，我干脆沿路保持三档，就速度还是颇快，追上了小路。我开出这道，刚刚追进的那些时间又浪费掉了。小路打滑，救得回来吗？救不回来，反向旋转一圈过去。我又是用差一点碰撞的状况下闪过了出事的车辆，这已经是第三台了。我们这一次所有的缠斗差不多就到这边结束。再来，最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次的笑话。还可以这样停 pit， 非常挺好。上球首先换轮胎，哎，出站，没有加油，倒退，加油。在这边白白浪费不少时间，怎么没有帮忙加油？你们这些不负责的 pit 人员，这叫撞过 pit 人员冲出站。以上就是我们 M3130 随机赛的回顾，如果喜欢的话别忘记帮忙按个喜欢，分享出去，订阅青鸟熊频道获得最新的影片资讯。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拜拜。